我是节目嘉宾，欢迎收看林工凤凰财经日报。中国工信部呢，针对太阳能行业规范公开征求意见，其中提到将会引导企业减少制造产能，这个引发业界的关注。业界人士表示，目前太阳能行业阶段性的供需失衡，价格下滑，那么这样措施将可以避免劣质的产品盲目的扩张。至于今天的焦点话题，我们要关注昨夜美股呢，在芯片股的推动下，纳达克指数和标普500指数再创历史的新高，其中苹果公司的股价呢，也连续五天创新高，它的总市值逼近3.5万亿美元，重新回到了美股市值第一的宝座。另外，昨夜台积电的美股市值也一度突破了1万亿美元，跃居美股市值第七大企业。而今年亚太区的股市呢，也都在芯片类股的带动下走出了普涨的行情，其中日本跟台湾股市再创历史新高，而内地股市也结束四连跌。午后呢，有多支中证1000 ETF 的成交集体放量，带动两市的成交增加超过两成，到7244亿元。那么苹果跟半导体概念股是不是可以有助于 A 股的反弹持续？相关的话题我们稍后有请我们今天晚上邀请到的嘉宾，中航证券首席策略分析师张玉峰，先来做进一步的解读还有分析。至于香港股市呢，今天早盘低开，午后跟随 A 股反弹，但中场仍微跌不足一点，险守250天线。不过科技指数则反弹近1%，两市的成交略微增加到接近950亿港元。来看报道。内地沪深股市今天集体反弹，沪深三大股指终止四连跌，两市早段走弱，午后止跌拉升，盘面呈现普涨态势，超过4200只个股上涨。半导体类股份涨幅居前，消费电子板块也出现涨停潮。沪指收报2959点，升幅1.26%。深成指收报8705点，升幅1.68%。创业板指数升1.43%，科创五零指数大涨2.51%。两市成交量较昨天放量，超过1400亿元，总成交突破7000亿元。香港股市走势反复，恒生指数低开43点后持续下探，早盘最多下跌147点，午后跟随内地股市走稳翻红，中场收在平盘位置。恒指收盘报17523点，下跌不足一点，主板成交943亿港元。蓝筹股或有涨跌，半导体板块涨幅居前，医药股大多上扬，权重科技股则走势分化。亚太区其他股市普遍走高，在芯片类股的带动下，日本与台湾股市同步创新高，分别收涨1.96%和0.09%，韩国股市则升0.34%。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台积电的美国裕托证券 ADR 周一的股价呢，一度上涨4.8%，高见192.8美元，市值首次突破了1万亿美元。而在人工智能 AI 需求强劲的带动下，全球最大的芯片制造设备供应商阿斯麦周一的股价也一度突破了1000欧元，创纪录新高。而阿斯麦的行政总裁傅凯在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表示，全球对传统芯片的需求正在急剧上升，尤其是汽车行业。不过生产传统芯片的利润不高，欧洲的传统芯片产能甚至没有办法满足自身需求的一半，所以全球都需要中国生产的传统芯片。他又提到，欧盟目前正在收集企业对中国投资传统芯片的看法。而在汇市方面，我们看到美元的汇价呢，今天小幅上升，拖累亚太区的货币普遍走软，人民币的及其汇价呢，跌到近一周来的低位。另外，市场呢也关注人行新设的临时正货逆回购何时会落地操作，所以债券市场回暖，收益率全线下行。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即将发表国会证词，加上投资者等待美国最新的通胀数据，为货币政策走向寻找更多证据。美元对主要货币周二小升，重回105水平上方，暂时脱离近一个月低点。亚洲货币大多走低，台币连续第二天收贬，人民币中间价小跌24个基点到7.131的近一周低点，较市场预测的7.2676偏强1366个基点。即期汇价小幅下跌，盘中汇价距离交易区间下限不足10点，中场收跌22个基点到7.272。离岸汇价窄幅震荡，与在岸价的价差收窄至200个基点以内。另外，人行宣布国债买卖和临时逆回购两大工具后，在实际操作落地前，债券市场走势回暖，国债期货价格全线上扬，30年期价格攀升超过0.3%，现券收益率全线下行，中短券收益率下跌2至3个基点，10年及30年国债收益率也下跌超过1个基点。至于人行的逆回购操作，在跨季后连续第七天锁定在20亿元的地量，继续完全对冲到期量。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相关的话题我们立刻请教今天晚上我们邀请到的嘉宾张玉峰先生。张先生你好。
你好，主持人。但是我们看到今天 A 股终于结束四连跌，迎来了反弹，主要是市场憧憬这个苹果的这个 AI 模型，它会加速消费终端的升级。现在有报道表示，苹果已经将 iPhone 16系列的备货量呢已经上调到了9000万部，所以带动今天的电子消费板块集体大涨。那么半导体板块的部分也跟随着英伟达还有台积电的股价飙涨呢而大升。另外呢，很有趣的是，我们看到今天在临近午盘阶段呢，有多支这个中证1000的 ETF 的成交集体的放量，这个有助于稳住市场的信心，也带动了三大指数呢集体的反弹。所以您怎么看今天的这个走势？小盘股的上涨是不是也意味着成长赛道正迎来一个转势？而这个小盘股能不能够持续上涨，它的关键就在于后市方面，你觉得是不是可以持续带动 A 股反弹？我们认为未来代表成长性的一些小盘股应该会迎来一轮比较好的中长期的行情。那么主要出于几个方面，一方面我们知道在目前人工智能的应用应该是一个大趋势，所以呢普通人应用到人工智能更多的还是通过像 AI 手机 AI PC 这样一些消费电子产品，所以对于它的未来这种换机潮的产生啊，预期还是比较强的，对于整个市场层面上相关产业链的促进应该也会形成一个持续性。同时我们可以看到，那么前期经历了充分调整之后，那么今天以中证1000为代表的 ETF 产品出现了这种放量，也为小盘股的持续反弹创造了比较好的一个基础。所以在这样一种良好的预期再加上资金面上的推动下，我们认为未来整个成长型的小盘个股应该还会有一个持续性的行情。另外我们看到七月份以来上市公司的这个业绩预告披露已经呈现明显加速的态势，今天有多支这个半年报业绩的预增股呢大涨。另外尽管在过去的一个星期我们看到六大国有银行的股价都创下年内的新高，但是受惠于高分红还有高股息率的效应仍然吸引资金进场。所以你觉得投资者应该如何去掌握半年报所带来的投资机会？那么对于银行股来讲目前还是进场的机会吗？我们认为在半年报阶段应该着重去关注一下一些高股息类低估值类的品种的持续性机会其实银行股呢也是在其中值得最为关注的一个品类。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虽然银行股经历了一段时间的上涨，但就其估值而言整体的市盈率水平还是低于大盘的平均市盈率。同时呢，银行股在未来我们看到随着多项地产政策的逐步落地显效，应该说对于银行股未来的预期也在逐步的转好，这也将有效促进银行股进一步抬高估值。而在技术层面上，虽然银行股部分在不断的去向上形成冲击，但同期估值而言呢还是有相当的空间，所以我们建议大家对于这种高股息类的或者说和银行类似的一些品种，可以采用逢低吸纳中长线布局的一个主要策略。另外我们再来看太阳能行业，受到产能过剩的影响呢，导致它的价格跟利润暴跌。以往曾经有至少12家的企业市值超过1000亿大关，但现在只剩下1家。其中行业的巨头隆基绿能，它的股价呢创下超过4年新低，而且它的市值呢较高峰时期暴跌超过80%。我们看到工信部呢现在有意要引导企业减少制造产能，你认为这是不是可以有助于行业扭转持续亏损的这种局面？另外太阳能板块短期是不是还会持续这种探底的一个阶段？我们认为这对于整个光伏产业而言应该是形成一个中长期的利好。首先呢，在产能的控制方面呢，我们提出了具体的举措，同时呢更强调要加大整个光伏产业的创新以及光伏产业的质量的提升，那么同时在成本方面也要进行更优的控制。所以综合这样一些因素而言呢，对于整个产业的良好生态形成应该是会形成非常好的一种促进的作用。在目前整个光伏产业的发展过程当中呢，其实我们建议大家更多的去关注一些集中于力量在于创新，在于提高自身的质量，以及能够将成本控制的较为
具备优势的一些企业，那么这些企业呢，在未来的发展当中应该受到政策环境的影响将更加受益，而其发展的前景呢，应该在这样一种大的政策背景下将有更好的预期。非常谢谢张先生就我们今天产业热点话题做的分析。再来看其他的消息，债券通推出七周年了，香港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在债券通周年论坛上就表示，债券通呢已经成为境外投资者配置内地资产的主要渠道。现场和线上，香港财政司司长陈茂波九号出席债券通周年论坛，他在致辞时表示，债券通推出七年，为全球投资者打开了进入中国债券市场的便捷之门。2023年，国际投资者投资内地债券的交易总量超过15万亿元人民币，其中约三分之二是通过债券通进行。债券通、北向通的成交量一直在增长，有最初刚推出的时候，首月平均每天才15亿元人民币，增长到今年五月的每天平均大概466亿人民币。增长了超过30倍，是境外投资者配置内地债券资产的主要的途径。中国人民银行九号公布的新措施，支持境外投资者使用通过债券通、北向通持有的在岸国债和政策性金融债，作为北向互换通业务的履约抵押品。对此，香港金管局和香港证监会表示欢迎，认为措施为北向互换通投资者提供了另一项非现金抵押品的选择，一方面节省现金占用成本，提升资本效率，另一方面也能有效盘活境外投资者的在岸债券持仓，进一步提升在岸债券的吸引力，有助于发挥债券通和互换通之间的联动和协同效应。金管局和证监会将继续指导包括金管局债务工具中央结算系统和香港场外结算有限公司在内的基础设施机构，推动相关准备工作，以期尽快落实新措施。凤凰卫视王金璐香港报道。中国商务部日前就欧方对华电动汽车的反补贴案不实言论做出了回应，强调中方已经多次主动就反补贴调查案向欧盟提出磋商请求，始终敦促欧方要通过对话来解决问题。欧盟驻华大使七号发表不实言论，声称中方呢直到近期才寻求磋商。商务部发言人对此予以反驳，引述事实，强调中方从欧盟2023年十月启动调查以来，屡次通过多边还有双边场合向欧方表达对话合作的意愿，更在6月23号派出工作组赴欧会谈，希望可以尽快达成解决方案。发言人强调，中方始终主张通过对话磋商来妥善处理经贸摩擦，坚决反对任何将经贸问题政治化、武器化的单边主义和保护主义的做法。下一节回来关注的是广州放松对港澳台还有外籍人士购房限制，120平方米以上面积的住宅不限购。我们待会见。投资者等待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在听证会的言论，欧洲股市目前大部分呢都是下跌的，其中德国可能出现悬置议会，拖累法国的股市目前下跌大约1%，表现呢跑输区内其他的主要股市。再带你回顾昨天美股的表现情况，在芯片股显著造好的情况下，标普500指数、纳斯达克指数连续第五天创历史和收市的新高，而道指呢则先升后回，中场下跌31点。美联储主席鲍威尔一连两天会到国会参众两院进行半年一度的证词，外界关注他对于通胀还有利率前景的判断。而纽约联储银行调查显示，消费者对未来一年的通胀预期则是连续两个月下降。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周二和周三将分别到参议院和众议院进行半年一次的作证，并就货币政策和银行监管等问题接受质询，这也将是美国总统大选前鲍威尔最后一次在国会公开讲话。外界预期会有议员批评美联储维持高利率的做法会推高民众的生活成本，但分析预计鲍威尔将阐述如何在不引发衰退的情况下将通胀率降至2%的目标，并很大可能保持谨慎态度，重申美联储仍然会依赖数据来决定利率取向。而纽约联储银行周一发布的消费者预期调查显示，六月份当地消费者对未来一年的通胀预期从3.2%降至3%，但对未来三年的通胀预期则微升0.1%到2.9%，五年通胀预期则下降0.2%到2.8%。
与五月份相比，消费者对汽油、食品、房租、医疗和大学费用的价格涨幅预期都有所放缓，对未来一年房价涨幅的预期也从3.3%降至3%。受访消费者同时认为，未来企业盈利增长速度将加快，不过民众未来收入增速将放缓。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国互联网大会今天在北京开幕，今年恰逢是中国全功能接入互联网30周年。有工信部官员表示，将会稳步推进 5G 千兆光网建设，要构建全国一体化的算力体系。工信部官员在中国互联网大会上指出，中国全功能接入互联网30年来，中国累计建成 5G 基站383.7万个，占全球比重达60%以上，千兆用户全球占比超过70%，中国建成全球规模最大、技术领先的信息通信网络。稳步推进 5G 千兆光网建设，统筹推进 5GA 眼镜升级和 6G研发创新，要优化算力基础设施的布局，引导东西部算力协同发展，推动算力资源多元化供给，提升算力资源的调度水平，持续发力构建全国一体化的算力体系。当前北京已启动数据基础制度先行区建设，集中试点示范落地相关政策措施。北京市官员表示，下一步将扩大公共算力供给规模，在北京全域创建数据要素市场化配置改革综合实验区，着力打造国家级数据管理中心、数据资源中心和数据流通交易中心，完善大数据交易所功能，构建数据基础制度和数据要素制约体系。另外，还有专家指出，工业互联网作为互联网的下半场，虽然开局不如人意，但随着 AI 等技术的融入，正逐步提升互联网接入物理实体、服务垂直行业的能力，促进产业数字化和数字产业化的发展。凤凰卫视刘君竹、赵伟北京报道。中国人工智能协会表示， OpenAI 呢，从今天开始将会终止对中国提供编程接口服务，对国内 AI 行业的未来发展的影响不可避免，但相信不会持久。业界呢，应该要坚持不懈的研发和提升国内大模型的水平。八号，在深圳举行的人工智能加社会发展高端研讨会中，中国人工智能协会副理事长孙富春回应业界关注。他认为，美国 OpenAI 公司公布终止对中国提供应用程序编程接口服务的事件，影响不可避免，尤其是国内调用 OpenAI 大模型的科技公司受影响较大。不过，事实上 ，OpenAI 官方此前也从未向中国市场提供服务，没向中国用户直接开放注册和使用。这次停止部分服务的影响未必会持久，从行业整体来说，影响也不大。这种断供，也许呢，反过来能够激发中国的广大科技人员的这种斗志，啊，在短时间里的话呢，我们也会走出中国自己的道路，啊，我们也会通过呢其他途径加强国际合作，利用呢海外华人啊，利用大湾区这个窗口，促进国际合作，尽快的话呢解决那么由于断供所形成的不利影响。目前内地官方也加大力度支持业界发展人工智能技术。深圳官员出席论坛时表示，本地目前形成10个人工智能集聚区，人工智能企业数量超过2000家，产业规模突破3000亿元人民币，较去年同期增长超过20%，未来要继续加强研发创新。凤凰卫视张小雨丹深圳报道。另外再来看的是广州放松对港澳台还有外籍人士购房的限制，建筑面积在120平方米以上面积的住宅不限购。那么政策呢，在上个星期已经开始执行。7月5日起，港澳台及外籍人士购买120平方米以下的广州住宅限购一套，120平方米以上的住宅不限购，非居住用房包括写字楼、办公类、商铺不限购。按照之前的规定，境外机构和个人在境内投资购买非自用房地产，按照外资投资房地产的有关规定，申请设立外商投资企业，经过有关部门批准并办理登记之后，才可以按照核准的经营范围从事相关的业务。也就是说，境外机构和个人购买非自用商品房必须要取得2个证件，一个是外商投资企业批准证书，一个是营业执照。
营业执照中要有房地产投资的营业范围。凤凰卫视张小雨丹综合报道。台特区来关注，在上交所上市的房企格力地产宣布调整重组方案，将会透过资产置换的方式退出房地产开发业务，转为收购珠海的免税集团。格力地产宣布将出售上海、重庆、三亚等地的房地产开发业务和债务，同时购入珠海免税集团不低于 51% 的股权，如果存在估值差额的部分呢，将会以现金的方式补足。格力地产表示，将会运用珠海免税集团的优势和经验，大力发展免税业务。格力地产呢，是近期选择剥离地产业务的房企之一，此前华远地产跟美的置业也分别在4月份和6月份宣布重组转型。内地研究机构的数据显示，尽管年初以来监管部门设立了房地产融资协调机制，但房地产行业的融资情况仍然较为严峻，发债民企的数量持续减少，部分财务较为稳健的房企也面临了资金的问题。中指研究院数据显示，今年前六个月，房地产行业共实现债券融资金额2791.6亿元，同比下降26.9%，降幅较上年有所扩大。总体来看，信用债仍是房企融资的重要渠道。上半年房地产行业信用债发行规模同比下降21.9%，至1827.3亿元，占债券融资规模的65.5%，占比较上年同期上升4.2个百分点。从发行结构来看，今年上半年信用债发行主体以央企、地方国企为主，占比超过90%，较去年同期有所提升。海外债融资规模则锐减超过50%，至51.1亿元，降幅较上年有所扩大。而为了优化债务结构，近期中海、冠科、苏高新集团等房企全额赎回部分信用债，金额从10亿至35亿不等。去年年底，监管部门放宽涉房企业的股权融资后，今年上半年，中交地产、陆家嘴等上市房企完成 A 股定增。粤港万控股、中国上城、北大资源等内地在港上市房企也完成了增发配股。不过分析指出，下半年房企仍面临较大债务到期压力。中指院数据显示，2024年下半年房企尚在存续期的债券余额为3168.4亿元，其中7月、8月单月到期余额均超过700亿元，房企将在三季度迎来偿债高峰。凤凰卫视综合报道。谢谢收看，再会。